干土木工程，兄弟们，真是遭罪又遭心啊！今天移动官方大人一纸通知，直接给我手机卡语音功能给我干封了，禁用了，直接说让我失去工作能力啊！兄弟们，我都啥样了？都忙成啥样了？一天80个来个电话，说封就给我封了啊！中国移动你还给我添上乱了。打客服电话才知道，说由于说电话量过多，并且号码在外地使用，怀疑我从事诈骗业务啊！我也想回本地使用啊，这单位不在本地，我回不去呀。咱就说哪个诈骗像我似的肥猪老胖子啊？哪个诈骗说早上6点睁眼接电话，中午不睡打电话，晚上熬夜打电话啊？他们不也得休息吗？咱就说白了，咱就说白了啊！不是说我瞧不起那些诈骗人员，真的，他们真没有我能吃苦，真没有我这两下子。我本质上就跟他们就产生了巨大的差异，怎么能封我呢？啊，我既能早起，我又能熬夜，中午还能加班，我还是守法的老百姓。那些人能有我这两下子吗？开什么玩笑呢？这闹呢吗？咱就说土木本来就不容易了，这个土木工程这个名听了就特不容易啊！相亲对象看不上，中国移动还来凑热闹，那就给我不打了呗，不打了，这个电话我不打能咋的？非打不可呀！电话卡给我封了，你说我还咋干活呀？啊，这两天可老香了，你还别说，哎，睡觉还香了呢，真的，呼呼的。上面电话也进不来了，下面电话也接不了了，这日子头回说这么清静。移动，我劝你啊，识相，这种日子你少让我过一天都不行，否则我就7号跟网了啊！日子太好。